这个测试呢，在测试新的新的数据，德利维，这个测试在测试新的德利维的那个洛特数据，这个哦，因为它是他们的那个，它原本的已经没有了，所以就换新的。那现在这个赛车是新的跟旧的来搭配在一起，看能不能互相 work。那以这个来讲的话，这个是用的 1369F 或1410，这个的话呢，这个新的 新的 rotary switch 搭配我们原本旧的，好，那这个是。旧的，那这个，这个也是旧的。喂，是现在吗？还会小塑胶袋附件包。这是旧的。好，那就搭配这个新的。来混。来混搭，那现在我们测试说这样子可不可以 work？ 那我经由测试，按我们的测试装备是怎么样的？一个新的洛特语来控制这四个 device。第一个是这个为 Viking 的，然后天子的，再加上这个是Ask HDMI 的来用，然后经过测试结果，新的跟旧的是可以 work 的。OK 啊，距离大概50公分，因为我是坐在这个椅子上面做测试，所以距离没有办法太远。那这个测试主要是测试说它功能是 OK 的。OK， that's it， thank you。哆来咪发嗦拉西，哆 OK， 谢谢，拜拜。那今天的日期是。12月7号8号吧，忘了。OK， 2018年12月，等下我查一下，12月4号，2018年12月4号的11:50。OK， 好，随便做测试，我现在用这个来控制这个。那我的东西这里啊，我在这里按，然后看一下它会不会动。哦，结果会动，但是因为我刚刚选择 channel 的，所以，当我用这个别人的来试试看。哦，因为它两个 channel 是一样的。OK， 但是如果我们用天子的这个来用的话呢，它这个是不会动的。如果我把放在这里。它是不会动的 ,OK? 好。即使说我把这个把它弄得非常的近。也不会动。这里给你看，放在这边，看一下。因为它的频率不一样，所以它连动都不会动。OK， 其实很近哦。OK， 就这样子，谢谢。